沙发上都可以放。然后的话，您脱鞋子坐在床上就好。慢点，这床有点高。好的。啊，你看，需不需要我帮您取？可以的，谢谢。好，没事没事。好，可以放到这边，然后脱鞋子坐上来就好。慢点慢点。哦，稍等稍等，给你垫个毛巾。第一眼就看到了您的指甲，非常好看。哦，谢谢。还会没有没有，您得往后面多做一节。好，然后再来一点点。好，现在可以差不多，可以靠下来。好，不光指甲好看，今天这个妆容也是 beautiful。您的脚可以抬一下，给你垫一下，这样会舒服一些。来一个盐袋，敷一下肚子，舒服的。盖着一点。很痒，感觉突然间就被放松，灵魂被抽出来。是吗？这个是灵魂提取器，不痛吗？应该不痛，太有意思了，很舒服。好的好的好的。其实我在家里也会准备这个，就是很累的时候可以用。哦，就是感觉很放松的感觉。是的是的，但是这个东西的话，自己用和别人用的话，感觉它又有点区别。对的，自己用的话容易手酸。是的是的是的。现在帮您拨筋，您感觉痛吗？不痛。好的。小姐姐，今天洗发水的话，我们就选用一款资生堂的生机系列帮您用一下，因为您的头发下面就是这一节比较干燥，这个洗完以后，您的头发会非常的有韧性和光泽的。小姐姐，你感觉抓的重不重呀？太温柔了，感觉可以再用力一些。啊，好吗？好，我再把你再抓重一些。好专业的手法啊，师傅，可以帮我多按一会吗？好的，放心，完全没问题。太专业了。好的。
现在要往上面水一节。好。好的，小姐姐，我们可以啦。慢点，慢点，我扶你。你可以穿鞋子，慢点。小姐姐，您感觉今天的体验感怎么样呢？体验感特别好，从舒服的角度上来说，感觉都特别的无可挑剔。好的，好的，好的。我们家是这样的，小姐姐，就是服务完的话，您感觉今天的服务值多少钱，您就付多少钱就好了，您看可以吗？可以的，我在网上刷到过你们的视频。这样吧，小哥哥，你点到多少，我给你涨多少，好吧？哦，好啊，好啊，小姐姐，好好好。哇塞，小哥哥，你这手气挺好的，不过我也是觉得值得这个价格的。